又到了做早餐的时间。今天因为我刚好去全联买一些东西，所以应该可以做点不一样。他对我，阿优跟天娜，他最近真的很爱吃吐司跟 cheese。那今天一样就用这个，这真的是太好的早餐了，我都不用动脑筋。可是我有想一些变化啦，因为其实毕竟。都吃一样的东西，要是是我，我也会觉得有点无聊。其实有时候拿脚架是这样，脚架很麻烦，就是有时候我在伸长的时候啊，像我现在想把脚要弄长一点，就会震动比较大一点，就会稍微不舒服一点，然后就多担待一下。我的想法是给它加一点尾鱼啦，尾鱼跟 cheese，这样应该就很好吃。好。就是这边还有一些尾鱼，尾鱼在这，尾鱼，然后 cheese 我还没拿，cheese 在这里，帮忙加一点，这样就有肉，有，就是有点蛋白质，然后又有脂肪，就算还算均衡了。啊，吐司剩最后两片了，要买吐司了。然后我觉得这个尾鱼要先放。其实尾鱼理论上把这个油先给沥，就是把它沥干。我找一下有没有比较细的筛网，其实把油沥干会烤起来会比较 OK。我记得是在这里比较细的那个筛网，不在这里。我不想要今天一整集，我又都在找那只筛网。如果没有，我就用别的方式。有啦，用这个。哦，我稍微把油给沥一下。这样子其实会比较，就是会这么那个。等我一下，我拿个汤匙。我等一下要想要来腌这一块肉，可是因为我已经很久没腌肉了，所以我很怕忘记怎么弄。不过没有关系，反正就想到怎么用就怎么用。我是一就这样子，然后等一下。我觉得我要拿一个，先拿一个碗，这样子比较方便，哦，不然真的我很怕湿，到时候整个全部掉在水槽里，哦，把油给沥掉，这样吐司才不会油油的了。其实以前呢，我们在就做烘焙的时候啊，都会就是讲一个比较那个好笑的，就是其实我们很多时候就是用比较特殊的方式把油给沥掉，就是用捏的，就可以拿一个塑胶袋把手这样子，你看油沥掉那么多，就是直接就是把，因为做很多尾鱼三明治嘛，所以就可能用一个塑胶袋把手。给套住，就捏，把油给捏掉，这样子。好，好，沥掉很多，比例非常高，这样等下才不会说尾鱼吐司就很太，就是变太湿了，这样就感觉不好吃。好，先这样。好，平均分配在两个。这样又比单纯的那个健康一点，有没有？大家们觉得？还是我自己觉得？因为前几天我们都是单纯吃 cheese 啊，哇，这样感觉放上去还蛮多的。我给阿优跟天拿一人一半，就非常棒。把它弄干净一点。好了，把这个放回洗手槽，等下我再把它冲一冲。啊，加点 cheese。哦，我猜这样 cheese 炸起来应该是蛮好吃。阿优跟天昂他们都超爱 cheese 的，所以我把它加多一点。这样子有没有很多？
看就好。希望它，因为这是我第一次做这样，希望它不要太难吃。哦 ，OK， 搞定，就这样。这个没办法像之前加到这么多，因为它底下尾鱼。好，我估计这个大概是在我用180度好了，先用个5分钟就好，不要太久，太久其实又会太干。好，等一下，我没办法单手，对不起啊，我用脚，不然推不进去，单手真的很难用。好，180，5分钟。好 ，OK， 就这样。好，好，拉出来一点，让后面的气比较流通。好了，接着就帮他们弄个饮料好了。好久没有用这个咖啡大师这一台。其实这个东西，这个真的是可以做出很专业的那个咖啡的那种料理啦，我自己感觉。可是就是说，怎么讲呢？就是说。他有时候你要做，我觉得他就是适合一两个人那样子，全家在做，有时候就是要等比较久，因为他一杯大概也要个3到4分钟。可是我必须承认，他做出来的饮料啊，真的是他的细致度是很高的。我先拿个转换的插头啦，因为我们家这个，我做今天也做一杯，做个两杯好了。我们今天也会拍有关这支的影片，其实它是一个很好的东西，其实就是时间上了，它需要一个这个，需要一个。我上次找这个盖子找超久，很好笑。然后跟这个，哦，然后拿鲜奶，鲜奶今天是一番鲜，好，一番鲜是在这里。我今天帮他们买的是一番鲜，而且我觉得它有个小小的好处啦，就是说其实没有倒很多，可是它打起来感觉整杯很多，就喝起来，其实鲜奶很贵，可是这样喝起来就有一种莫名的饱足感跟舒服感，就是这样讲。我跟各位讲，你看，哦，我就是只倒，就是这个大概就是。几 CC 我忘记了啦，其实官方有数字，它打出来就是很蛮多的，可是这台不便宜，这台其实不是我们买的，是厂商先借我们的，之后要还它，那就是我们会考虑啦，就自己买一台，就是会想一下，对啊，可是它是好东西啦，然后你看我就选 Hot Milk 热牛奶，那我就把它盖起来，盖起来之后我就想开始，它就自己。就开始转了，哦，可是就是我要打两杯啦，所以要一下，也没有说久到非常久，就是需要点时间，哦，可是它就是你就不用管它，我先把这放回去，好了，这个也放回去，然后这个要把它冲一下，哦，把垃圾也清一下。利用这个时间，其实就是啊，这个冲一下。其实气炸锅的早餐啊，是真的不要，就是怎么讲呢？就是你不需要去动到这些锅子啦，就比较，我就可以利用中间的时间去做一些饮料啊或什么的，啊，厨房也不会弄到到处都是。可是就是有时候还是想要煎个蛋什么的。对啊，这不一定啊，还是看个人的需求。OK， 搞定。哦，等一下啊，哦，我想把放个洗。OK。我现在还在打，给大家看一下，它其实蛮厉害的。它之后等一下速度会越来越快。好，哦，然后就完成第一杯。可是其实小朋友很好玩，小朋友是这样，小朋友他们不太喜欢喝热的，天哪还好，天哪还蛮爱喝热的，可是悠悠就比较喜欢喝冰的，可是其实喝冰的其实也
喝太多也不好嘛，不是都这样子？哈，好了，做好了，给各位上来看一下。好，它就会自动加热。就是这样子。这样我不好拿，我还是把它这样子比较好。把它拿起来给大家稍微看一下。好，它跟那直接微波的，就是真的就是不一样。我倒出来稍微给大家看一下。好，这个模式还好，这个模式啊没有很泼，就是真的感觉有点像微波，就当我讲错话好了。因为我上次不是用这个模式，我用另外一个模式，我们再来做，我们再来试一次。它没有这个模式，没有变大杯的感觉。老实讲，不能睁着眼睛说瞎话，真的。可是我上次用有一个模式，我一样哦，是没有倒很多的哦，倒到中间刻度。我上次是用热巧克力模式试啊，不是用这个模式试。我觉得那时候是还有的，我再用一次巧克力。不是这个 Latte Mojito Latte Art Cappuccino， 不用，其实我用那个 Latte Mojito 这个下去应该起来就会像那个牛奶、哦、它转速高很多，听到的声音没有，它就会比较像那个奶泡的那个模式啊。这杯，这个是姐姐的杯子，姐姐比较喜欢喝热的，所以我把这个倒给阿悠。阿悠每次都倒很大杯，又喝不完。这杯倒给阿悠，这杯没有很热，就温温的。好，你的气炸，哎、欸，好了吗？哎、欸，也是很美，我看一下。哇，哇，可以耶。哦、不要再烤太焦了，给他们吃看看，等一下再问他们好不好吃。那边来气炸好了，气炸真的很方便，在我做咖啡的时候马上就好了，真的是很方便。这个一个给他，这个是阿悠喜欢左右手边，而且其实这样的料理啊，就是如果你早餐是像我这样弄啊，其实就你锅子就洗起来就很方便啊，稍微简单入味的话啊，你看真的起司也不太会沾。我先把它放回去啊，因为晚点我可能还会再弄东西，然后先暂时一下，然后把它关起来，搞定，剩下最后的那个鲜奶的部分。你看它现在就是转速就有没有完全。非常非常的高，那因为这一台是样品机啊，就是这台不是那个，啊，好了，当了吗？哦，好，当了，我把它拿起来，好，没有，就完，这个就真的是完全不一样哎、欸，各位看一下，这个没有，就是真这个就有点真的是那种。奶泡的感觉，其实味道很香，非常的香。哇，没有，大家看一下，哦，不太一样哦。这个喝起来就是很细的啦，会有泡的那种感觉。好了，叫他们吃早餐了，这样真的是很简单又方便的早餐。阿悠跟天娜，你们早餐好咯，赶快来吃，赶快，今天是特制。你试试看今天的，我觉得很不错。然后因为今天蔡依林等一下还会，我今天有帮你加你最爱的东西在里面，对，今天有加，都一样啦。阿悠吃早餐了，我再讲一次，我就会收起来喽。姐姐，你喝看看你的那杯牛奶，那杯牛奶很烫，你要小心。可是它，不是奶，而且是
你说这个这那是一番鲜啊，今天买你们，我早上去买的，买你们指定的一番鲜。我们指定的是福乐盖多多。福乐盖多多它不是鲜奶，它是保酒乳。妈妈在买小零食，然后我不知道啊，姐姐不要这样挑食啊，你真的让人家看都会难过哎、欸。然后你喝看你这杯，这杯很不一样。流出来了，鲔鱼加太多了，对不对？对。姐姐，我猜这个牛奶应该是你会，你试试看，它很不一样，慢慢喝小口就好。这个可以不叫成美露吗？嗯？这个可以不叫成美露吗？好，我等一下帮你用。姐姐，你真的，你喝一小口，上面不会烫，你就知道我说什么。你看你喜不喜欢？对。所以你不想喝，不想。很烫，不是不想喝。上面不会烫啊，你喝一小看，你真的我不骗你了。上面不会烫。你是你喝一点，我刚好帮你喝了，我不骗你啦。你喝上面一点点不会烫。就很多奶泡就是。奶泡。你确定你要美露？你确定？嗯。我有喝了。你有喝了吗？我要美露。姐姐，我帮你拖到 iPad。你帮我投到 iPad 了。对啊，那我跟你说，应该比我刚刚在一直等那一集。你要等哪一个？等他们吃一万颗的。啊？大家等那一集，那他们送人走了之前。他们24小时吃一万颗分子。二十四小时什么意思啊？他们要挑战24小时吃一万颗分子。我想要挑战你的我。看我在直播间都看。不行，就是时间就是到了。啊，帮阿优加点美露。阿优喜欢恐龙美露，就是有点粉在上面的啊。粉太少了。就这样就可以了，真的。我加2匙可以了。我就加3大匙哎。你是把整包都加进去吧？对。那放在包里嘛了。对啊，你是真的是很夸张哎。好，就这样，这就是我们的早餐啦。再多加5。姐姐加鲔鱼好不好吃啊？你觉得也是好吃吗？你说你怎么飞下来？那我可能不要加那么厚，我现在是铺当薄薄的。然后你吃东西不要躺着，然后棉被不要放在这里。那说长这样，放人是要中间。好，我下次改进，好不好？好，这是我们的早餐，这样我就知道我下次要怎么弄了。拜拜。